好，谢谢我们这一组的超好笑故事。啊，灰姑娘小酸，国王有驴耳朵，国王有驴耳朵。你那是什么东西啦？借你玩。怎么那么有趣的感觉？那我吹吹看。好，这是什么东西呀？哎，这怎么吹？你教我一下吧。这边。然后呢？吹啊吹。哦，那你帮我来吧。我没鞋子了。我要开始喽。好，那你要听什么歌？随便，小星星。好 ，OK 哦。国王有驴耳朵，是不是很好玩？这是什么啊？我在吹小星星哎。那是国王有驴耳朵的笛子啊。所以这个只吹得出国王有驴耳朵。他刚拿菜刀砍的，你没看到吗？我不相信，我再一次。那你要听什么歌？千年之恋好了。千年之恋，哎呦，高难度哦。来咯。哎，国王有驴耳朵，奇怪，这个是不是你偷拿我的魔法棒变出来的？这是我的啊，你就继续拿着这一只。这才不符合我的那个。来拿走这个东西啊。国王有驴耳朵。这不 OK， 这东西哦不 OK。好啦，不要闹了啦。好啦，下一组，我们要赶快欢迎下一组带来的3个好朋友。3个好朋友，掌声欢迎。我们今天要讲的故事是3个好朋友。3个好朋友。大家好，我是旁白。大家好，我是小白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黄。大家好，我是小红。我们的故事要开始喽。花园里住着3只小花蝴蝶，小红、小白和小黄。他们每天都一起快乐地玩耍。蝴蝶，生得真美丽，头戴着金丝，身穿花花衣。这天，他们飞到花丛里玩起游戏。我们来玩躲猫猫好了。好啊，那我们猜拳看看谁来当鬼。好啊。剪刀石头布。哈哈，你输了。没有，你慢出。我没有。不行，你输了，你要当鬼。哦，好啦，那我数到10哦。好。那我哪里？1、2、3、4、5，好了没？还没。6、7、8、9、10，我要去找你们喽。到底躲在哪里呀？小黄，你躲在哪？啊，小黄，我找到你了！啊，我被找到了。那我们一起当回去找小白。好。走。在哪里呀？哈哈，他们这次一定找不到我没有了。哎。啦啦。小声一点。好。这时，躲在白花中的小白很无聊。哦，好久哦，他们怎么都还没有找到啊？我来偷看一下。啊，抓到了！终于找到你了哈！不要怕，抓到你了！正当他们闹成一团，天空忽然下起大雨。啊，下雨了，我们赶快回家。好。他们在雨中奋力地飞回家，没想到家门却被锁了起来。怎么办？锁住了。那我们该怎么办呢？没有地方去了。啊，我们可以到小百合的家躲一下。对啊，小百合的家又大又香。好，那我们去吧。好。于是他们飞到小百合的家。
小百合，你家可以借我们躲一下吗？可以，但是我只能收留小白，为什么？因为只有小白的颜色和我一样，才能进入我美丽的家。那这样小红还有小黄怎么办？他们只好留在屋外淋雨。我不要。不行，我要和他们在一起。再见，不要误了我们走。好。雨越下越大，它们的翅膀沾满了水珠。掉怎了。么办？没有地方去了。啊，我想到了，郁金香的家也很大，我们可以去看看啊。好，走。于是他们飞到郁金香的家。亲爱的郁金香姐姐，你家可以借我们躲一下吗？可以呀，但是只能让小红和小黄进来。又得到这样的答案，小蝴蝶们好失望哦。如果不能一起躲雨，那就算了，再见。唉，到底有谁家可以借我们躲雨啊？这时，在乌云后面睡觉的太阳公公伸了一个懒腰，发现这3只小蝴蝶们都不愿意丢下其他的朋友，于是太阳公公慢慢地从乌云后面露了出来。哇，太棒了，太阳出来了！太阳公公，谢谢你。那我们赶快把翅膀弄干吧。好啊。 3只小蝴蝶愉快地在阳光下晒着太阳。不久，它们又在花丛间一起快乐地玩耍了。蝴蝶，蝴蝶，生得真美丽，头戴着金丝，身穿花花衣。我们的故事就在这边结束喽。